规定新媒体朋友来参加比利林恩的中场战事的亚洲首映会。哎，大家好，我是李安。这是我的芯片《比利林恩的中场战事》，是用比较不一样的新的电影语言来拍摄来呈现。它不是一般的半 3D， 而是一个几乎是未来式的 3D 哈。我把未来提到现在，它是用120格一秒钟来拍摄，然后 4K 的解析度跟 3D 的方式呈现，然后它是28个，就是4-5倍的亮度来呈现给观众。那现在我是用这样的方式拍，世界上能够用这个方式演的地方大概只有4-5个地方。我非常的感到骄傲，就是说在老家台湾，在家乡里面能够有这样的呈现给大家。我希望大家一起来参与这个全新的一个电影的经验。当然这个电影用各种方式都可以看，可是用这种比较理想的方式来看呢，是非常难能可贵。希望大家支持这个观影的经验，也希望大家支持这部电影。当我们知道李安导演有这样子的一个影片要做发表的时候呢，微秀影城在这个方面一直做极力的争取。那当然我们也非常兴奋，有机会可以参与这样子的一个特殊规格，这么高规格的一个影片来做放映。这是一个李安导演非常创新的一个创作，运用这么高科技的设备。那么在微秀在支持导演的创作上面呢，我们也愿意做比较大的一个投资啊，希望可以让台湾的观众可以看到李安导演的这个创作上的一个表现。金站影城是在大台北地区最靠近台北火车站的一个位置，那么这个对全台湾最支持热爱李安的这些影迷跟观众是一个最方便的一个选择。那另一方面呢，这个影厅呢经过我们的选择之后，它可以比较大的一个容纳量，那相信我们可以满足台湾的这些影迷观众的一些需求。在硬体方面做的一些前期的准备工作，从前期的环境空间的评估，设备系统机电能够供给的能力，空调系统适应这个庞大的设备的后援的需求，还有一些跟这个科室的团队一起做了这个环境的实地的测试跟测量，那做了比较多的一些模拟跟评估，那么希望我们在放映的能力上面能够完全符合李安导演的需求。从我们做这个案子的规划一直到我们到安装大概花了一个月的时间，那当中做了许多技术层面的克服，还有一些规划上其实后勤资源设备上的一些克服。那实际在安装的这些过程中，那我们有科室团队跟李安工作室的支持，所以我们大概在一个礼拜的时间把设备架设完。今天微秀影城有这个能力来参与这样的盛事，能够有这样的技术能力把它表达出来，我想这也是微秀影城的一个骄傲。可以在金站影城做这样子的一个播放，我想这个不只是对微秀意义重大，这也是对台湾的观众，对支持李安的影迷而已。我们带随着台湾的观众一直走在世界的前端，基本上这是一个非常先进的技术的结合，不管是在雷射的光源系统，还是这个 Mirage 本身放映机本身的这个表现的特性，还有在这个优异的伺服器的支持下，一起达到这么巅峰的一个境界。我很荣幸可以参与到这样子的一个先进的放映技术上的表现。那么从中跟几个先进的团队合作，包含科室、包含李安工作室、包含这个伺服器的这些英国的几个供应商，从这些团队中大家的优秀的技术能力上面彼此交流、彼此学习也让我在这上面学习到很多。这套设备坦白说是我第一次所接触的这样子的一个设备的组合，但是我在电影院里面工作了18年的时间，我坦白说这是我看过最让我惊艳的一个影像上的表现，我对这个效果非常满意。这部电影运用这样创新的技术在表达故事的本身上面是一个非常创新的应用，我想不管是支持李安、支持微秀的观众都希望他们都能够来看一看，看看这种全新的对电影故事的一个表达的方式。